是位在垦丁南湾的油气区这里，可以看到呢，目前现在的风势是非常强劲的，夹带一些雨势的情况。但是因为有风的关系，所以打在身上还是非常的不舒服的情况哦。那目前可以看到这个海平面上面的这个海浪呢，其实是有比昨天在稍稍趋缓许多。今天目测看起来大概浪高至少是5米左右的浪高。那昨天的话呢是比较波涛汹涌的一个情况哦。昨天的这个沙滩呢是基本上是完全看不到的，但是今天整个沙滩呢是已经露出了一大截的。那可以看到这个南湾的油气区，他们当时是怎么做一个防台的作业？可以看到呢，他们在这个出入口这里是堆满非常多的这个沙包，然后用这个木门呢给挡住了，因为就担心这个海平面上升，因为受到台风的关系，海平面上升的时候呢，这个水会如果海水倒灌把它淹进去，所以他们做了这样子的加强，准备把出入口都给封住。可以看到呢，现在地上非常多的这一个漂流木，都是因为被这个海浪给带上来的。那加上强风吹袭呢，是一路吹进了这个油气区里面。其实我们可以看到这边的店家也是非常的惨哦。怎么说非常的惨呢？可以看到他们的这个吧台，餐厅的吧台原本应该是要对齐下面这个白色的坎。不过呢，因为强风真的太大了，所以把这个整个吧台呢就往这个店家里头推，所以现在整个吧台呢是属于这个斜歪斜的一个状况而且他们的筒子呢已经就被吹到了这个店家的那个餐厅门口。我跟你说，风真的很大，不是没有原因，因为原本应该是要摆的方方正正的这个冰箱呢，也被吹到歪斜的。当初店家其实为了就是不要防止门不要被开关的，所以他们就贴了像这样子的胶带，防止这个门呢不要被开关。但是现在门没有开关没有关系，但是整个冰箱歪了，所以里面的这些瓶罐呢都倒得东倒西歪的一个情况这边呢店家非常的惨之外，旁边的店家倒是还好。不过可以看到这边旁边的这个座位区这里呢，很多的圆桌几乎都是位移了。另外原本应该要摆放这么整齐的这个桌椅其实也被吹到了像另外一头，底下呢也全部都是漂流木。可想而知这几天的这个风势是有多么的强劲。你可以看到呢，现在地上这一条长长的一根的木板，你知道这是什么吗？真的不夸张，就是记者现在脚下踩的这个木板它是从另外一头被整个风掀起来，吹到了这个地方，所以可以知道说这里的风真的非常的夸张。那其实呢，今天全国几乎都是停班课的一个状况的。那因为呢，气象署也说了，就是恒春半岛的地区，除了沿海地区要留意8米以上高，8米到10米以上浪高的地方之外呢，还有可能就恒春半岛会出现这个10到13级的强阵风，所以也要提醒就是南部地区的民众虽然这个台风呢是逐渐往上走，但是呢，我们南部地区的民众呢要特别留意台风事后所带来的强劲的风势以及雨势。